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影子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一下《哈利波特魔法觉醒》12月22号礼拜三的更新资讯。这次的更新将会有维护作业，维护时间是在早上6点钟到9点钟，总共维护3个小时。不过各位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应该是早上9点钟左右，所以可能刚好已经维修完了。那这次的更新主要就是更新我上一次讲的圣诞庆典活动。这个活动呢，就像之前的万圣节活动其实有点类似，就是里面有很多的小活动要做，然后也有每日的任务要做。不过既然上个礼拜的影片已经有提到过的话，那我们这个礼拜就看一下官方所拍的圣诞庆典活动预告吧。好，刚刚的影片中呢，稍微有介绍到冰雪巨人这个活动。不过冰雪巨人呢，据官方的公告上面讲说，是在12月29日维护之后呢才会开放。那开放时间一样是到明年的1月5日，所以跟其他的活动结束时间是一样，虽然它晚了一个礼拜才开。那冰雪巨人呢，官方也有放出预告影片，所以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冰雪巨人的预告。好，看完刚刚冰雪巨人的预告之后，我觉得冰雪巨人这个关卡呢，应该是五人的副本，所以跟之前万圣节的三头蛇应该有点类似。那难度呢，目前还不晓得，因为还没有正式开放，所以难度不知道高不高。再来，当然我们体验了一个礼拜的像露娜的回响啊，露娜的伙伴啊，骑士士兵、甜点大师这些卡牌呢，即将在更新之后就会开放啦。所以在这次维护之后呢，在图书馆我们就可以抽到露娜伙伴卡、甜点大师、骑士士兵，而且这些卡牌在一个礼拜之内抽到的几率都会加倍。那这次官方还放出来了时装的影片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时装的影片，就是圣诞节毛衣时装。
看完刚刚那个时装影片之后，我真的只有一个感想，就是单身的玩家根本不能看那个影片吧，会被闪瞎吧。不过再次提醒各位啊，就是这个时装就是我即将在月底直播的时候抽奖送给大家的时装，那只有一个人会得奖哦。然后要参加抽奖的方式就是在我任何哈利波特影片下方留言，然后不管你留什么言，只要你的留言中有 hashtag 影子的话呢，就可以参加这次的抽奖。那我以后呢，哈利波特也是会在每个月的月底呢就抽一次奖，赠送当期的商城时装给那位幸运玩家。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参加抽奖的话呢，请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，那以后就会有很多其他的抽奖机会。再来，官方还提到这次维护作业之后呢，我们的城堡会全面升级，有多了一块区域叫做黑湖。他说黑湖现在上面水已经结冰了，所以玩家可以在黑湖上面降落，然后在上面用滑溜溜的动作，所以有多一个指令可以给玩家玩。另外还有城堡有其他的彩蛋更新，他说有雪人在城堡中躲藏，有蟾蜍在礼堂唱歌，然后还有其他的彩蛋在等着我们探索。另外呢，复制成双就是双双制这个活动，在这次的更新之后呢，会变成每日有三次机会，本来是两次嘛，现在改成三次，所以又更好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叫设计师挑战赛的直播活动，他说直播时间呢是在台湾时间12月25号的晚上6点钟到8点钟。他说设计师挑战赛首度开放，所以我们观众呢可以一同挑战设计师，当然设计师可能是官方人员，并且可以赢得全服的奖励。再来还有一些平衡性的调整，这边跟大家说一下，虽然上次我在讲测试伺服器更新的时候应该有跟大家提过了，不过我这边再讲一次。首先露娜的回响，这个回响所召唤出的神奇小猪或者是其他的召唤物，在召唤出来之后呢，会额外增加 20% 的生命值上限，所以这个回响所做出来的所有召唤兽呢都会提升生命值。另外在这个回响所召唤出来的骑士醉鬼马呢，单次的伤害提高 10%，所以伤害量会提高。天人大师本来召唤凤凰的数量上限是四只，现在改成三只。那同时我们玩家就算没有带天人大师的时候，召唤凤凰也顶多召唤三只。在露娜伙伴呢是增加了他的 8% 的生命值，其他的并没有什么增加。老实说，我觉得露娜伙伴他需要我们玩家消耗20点的魔力才能触发他的特殊技，我觉得没有很强啦。我觉得消耗魔力大概在消耗15左右差不多，因为露娜伙伴其实召唤出来很容易被打死，通常要使用到20魔力的时候他已经死掉了，我是有这种感觉，所以只给他增加了 8% 的生命值，我觉得并没有差太多啦。好，再来下面其实就是很多东西的优化啦，那我这边就挑几个重点来讲，那其余的呢比较不是很重要的呢，我可以把这个更新的连结放在这影片的下方，大家有兴趣可以点进去看一下。优化了决斗社的匹配规则，现在有比较大的几率会匹配到跟我们实力相当的对手，所以可能排位并不会差太多。再来，因为现在的社团是没有分学院的嘛，社团都可以开放给所有学员加入，所以现在社团团长可以在社团的选项之内呢，选择自己想要的场景，就总共有四个学院嘛，所以就是四个场景可以给你选择。再来修复露娜回响火螃蟹分裂逻辑错误的问题，那现在是火螃蟹只要进入攻击状态6秒钟之后就可以进行分裂，所以它不是看火螃蟹出现的数字有几个，是你要烧敌人烧6秒钟之后才会变成两只火螃蟹。好啦，那以上就是这次的更新资讯啦。我发现这次并没有放出体验服的官方公告，所以这个礼拜呢就只有我们正式服的一些更新资讯而已。OK， 那影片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，谢谢各位的收看啦，记得在下面留言 hashtag 影子就可以参加抽奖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按一个赞，分享、订阅，把小铃铛打开。我们下一次再见喽，各位再见，拜拜。